下橫龍巴士站起步，經足球場到水口灣。今日會去水城劍閣，現在水位 2.2 米，需要涉水橫渡沙泥灘。大部分原本可徒步的路都被淹沒了，途經天后廟、捆去水城劍閣的路，手段不難，需要略為攀爬，但到中段的大石落差比較大，需要費較大的氣力去應付，所以最好要有落水游的準備。續捆水城劍閣，終於捆到一半的沙井咀，看到上面有絲帶，攀上後向左邊跟引路走，此路杯不清晰，而且要落高位，回望剛才從上面下來，續捆水城劍閣，這黑白石灘很美，金龜背鰲魚，到達主菜劍閣，是東至東南風3級。水位是 0.9， 離開時可沿岸游泳避險位。劍閣打卡位，離開時要橫移到對面，可從右邊隙位或中間攀上。若水位再低可免濕腳。從右橫移至左邊，橫移位的手位很薄，下望遠空感十足。離開劍閣，續走水城，穿過石門。劍閣的旁邊就是水城，水城打卡位，回望水城。要大步跨過溝位，捆至羅家灣，離開水城便可以不濕腳了。這裡石很滑，有趣的石環。另一個角度，回望捆過的路，略有攀爬，望到契爺灣。過了契爺灣後的另一個小灘，這裡有條灰路上馬路，望望灰路入口，還是捆至羅家灣吧。穿過石門，就到達羅家灣，穿過營地接上鳳徑，走一段馬路，途中遠望潮退的水口灣，最後在水口村巴士站散。